Hello， 各位电脑朋友，大家好。现在我们的位置是伊甸园的新园区。那前阵子刚好有可能新刚加入我们伊甸园的好朋友，在问一个问题，就是他如何让枇杷赶紧开花。那刚刚在寻园子的时候，刚好发现这颗枇杷，正好可以操作给各位看哦。那枇杷要让它早点开花哦，然后。有一个方法是老妈的朋友，也是我们邻居了哦。那他女儿呢，嫁到好像是台东还是花莲的，哦，然后他们家是种枇杷的，那他就传授了我老妈的一个方法，哦，他说这样子呢，可以让枇杷呢隔年呢早一点开花。好，那这个方法呢，就是摘除掉。好，我们一开始我们会先帮他培养我们的所要的一个树形啊。培养上来之后呢，像大概是这样子哦，旁边有没有长出来的这侧枝，都把它摘掉。哦，那位朋友是这么教我们的啊，把这侧枝都摘掉。那今天我就来操作一下这一颗枇杷，因为这颗枇杷刚好这个时间点长了非常多的侧枝，好，哦，那新芽了哈，新梢长了非常的多。那我们今天呢，就把它刚好好朋友在问，我们就把它操作一遍，然后把它记录下来。这个方法其实在我们频道里面已经分享过很多次了。那可能询问的朋友应该是新加入的吧？好，那有时候你如果在频道里面找不到影片，那你发文跟我们讲，我们会再示范一次给你们看哈。那这个方法我觉得蛮有用的哦。像在我们主园区那个枇杷，每年我们都有帮他做这个动作，那每年呢，它开花起来就开了很多花，只是开花之后的管理还要再研究了哦，因为那个还要疏花疏果，那我们没有做得很彻底，所以着的果实呢就比较小。好，那我现在就来拆这个新梢，把它拆掉哦，拆掉之后等一下再拍给各位看。好，两三下就搞定了。好，两三下就搞定了。我们就把我们主干上面的这个芽，中间的芽，旁边长出来的这个新梢哦，全部把它拆掉。好，那地上，
地上 全部是我刚刚拆掉的，动这个可以速度可以很快哈。那么全部拆掉之后，就只剩留中间这一只比较粗的中间这一只啊，就留这一只就好了。那这样隔年哦，明年哦，这一颗就有机会来花了哈，就比较有机会来花。那这一颗呢，只有一个地方我没有把它拆掉，好像其他的都拆了，这都拆了有没有？只有一只枝条我没有拆，好，哪一只？里面中间这一只，这一只我们有没有？一、二、三，然后中间还有一个有没有？其实如果要拆的话，就旁边三个把它拆掉，但是我没有要拆，因为这个我要之后我要把它压过来，往四面再压过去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一只是我嫁接的，好，这一只是我嫁接的，也是我们好像住在嘉义的好朋友哈送的黄金琵琶。哦，它甜度非常高，圆形的琵琶是圆形的，那甜度非常的高，那所以这几只呢我没有拆掉，主要是之后要把它压出来，那它成为两层了哈，两层，第一层呢是我们吃琵琶留下种子种出来十生苗，那中间这个是我们嫁接的黄金琵琶，哦，两层，到时候就把它压出来，好，这样这一颗琵琶就一束两品，啊，一束两品呢。又刚好分成两层，有没有？这外面第一层，那中间在这边，中间这只在这边再一层，两层哦。之后就这样管理。哦，地上都是我们刚刚拆下来的叶子。哦，一下子而已啊，动作很快，这个很快，不用怕它受伤啊，哦，它自己的愈合的一个能力很强。那这个琵琶哦，很怕的就是蚜虫。蚜虫非常的可恶哦，蚜虫如果来的话，这些新梢全部会被它怎么讲感染到的话，整个都会 QQ， 而且会长得很丑啊，那叶子会干掉哦。还好现在蚜虫还没来。那蚜虫呢，可以用生物防治的方式，就是瓢虫，用瓢虫来吃蚜虫，蛮有效的哦。我们之前呢有喷那个。有用那个辣椒水来喷也是有效哦，那个蚜虫会干掉。不过喷完之后，如果很久过一阵子没再喷了，那蚜虫会再出来。那后来我们发现哦，蚜虫竟然吸引瓢虫过来了，瓢虫就会在上面呢生很多小的瓢虫的那个幼虫啊。那瓢虫的幼虫呢，哦，就会吃掉那些瓢虫的幼虫啊，就会吃掉那些蚜虫。所以其实蚜虫可以用生物防治，就是释放瓢虫在上面。OK， 那我们今天这个示范，哦，那分享就到这边哈，哦。那个这个方法呢，已经分享过好几遍了。那刚好今天呢，这一颗，哦，刚好适合我们来做这个拆枝啊，哦，所以我们就拆再拆一次给各位看。OK， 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